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东蒙卡丘。今天这一台已经先拆过了。因为我们这位可爱的客人说他要先看外观，所以说我就先拆起来让他看。它型号是 X1502Z。然后它总共有3个颜色，它是新12代的那个行动版的 VivoBook。它的处理器是1235U。这是12代的那个处理器，行动版的。然后它的规格也有大幅度的提升，跟11代的话，12代它是做12核心，然后这是行动版也有大小核的概念，好像是8大核4小核吧。然后有虚拟的16线程，然后这一台是冰河野。这个妹妹她很重视外观。他说这个银色不跟一般的那个北 TI 银不太一样。他说这个银看起来在反光的时候会有一些蓝色跑出来。这是蓝色吗？我觉得真的看，我个人是觉得好像有一点就看起来比较像灰吧。我也不知道啊，反正他喜欢这个颜色。华硕他这个型号总共出了3个颜色。它有那个午夜蓝，然后跟冰河银，跟这叫什么什么桃橘的。算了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一个橘色的。我真的觉得华硕很厉害，它每一批出来都可以想很多奇奇怪怪的那个颜色的名字，真的觉得超厉害。什么叫午夜蓝啊？我们在午夜的时候看到的蓝色就会不太一样。我们只知道，譬如说杜兰还是还是麦银我们想到都是这些奇奇怪怪的颜色。思想肮脏。好，这不重点。好，让大家看一下它的外观。它这一次这个也有那个不用再贴那个胶带了。它本身就有一个开关可以把那个镜头遮起来。然后15寸的嘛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那个萤幕键盘，数字键盘这边就有。然后键盘占比还不错。Enter 键 Enter 小了一点它的斜线在上面。然后我按 Enter 都做了一些特别的记号，这好像是华硕才会有的特色。他喜欢把一些键盘做的，我也不知道他做这样。这个有可能以后换键盘的时候，这个键盘会比较贵。特殊造型。好 ，OK， 这是大致上它的外观状况。它背后就是 ASUS VivoBook，也是非常素面的一个造型，还不错。然后这一台1.7公斤，因为它做的比较厚一点，它好像有2.5寸的扩充界面。然后 USB， 然后 HDMI 跟 Type C， 然后这应该是耳机跟麦克风一起的那种插座，它没有做2个洞。然后这边也还有一个 USB。这个妹妹很厉害，她上网做的非常多功课，最后他们决定要这一台。OK， 然后等一下我会帮她扩充记忆体，她说一节先不用装。我们等一下再来看一下内部的状况，之后再来看开机。这是 X5102， 为什么要取这个名字我也搞不太懂。X1502Z 的螺丝配置，我已经先转起来，这样比较省时间。这里还有一颗。它只有2个规格，这个跟华硕的配置，还算不错啦。没有3、4种以上的螺丝，然后还有奇奇怪怪的位置。然后我们一样就开始，这个从哪里比较好下手？只要拆这个我都觉得很麻烦。还是指甲好用，看吧。软硬适中，又不伤壳。然后又好进入。
哦，OK，大家可以看到哦，它里面的配置。哦，他说他有那个80几片的那个散热鳍片，其实我觉得华硕这个风扇真的做得不错，它的散热面积应该真的蛮多的，它的鳍片真的很密，哦，很不错。不过这一台它就是12代的高效能，不是算它行动版新的处理器，不过它没有独显，我看这个配置就知道没有独显。哦，这是 M.2 的哦，Intel M.2 670P 的 SSD，这是俊3的哈，3.0的，然后 WiFi 6，然后只有一个插座。然后妹妹跟我讲说，她想要找一个跟她一样规格的记忆体，看来我也找不到，因为它的记忆体在另外一面，通常上面只有颗粒名称啊，品牌我们不可能会知道。哦，我也拍一下，让你看一下内部的状况，你以后自己想要拆，你也可以自己拆。可是他说这个可以接2.5寸的，那他可能记错规格。这边这一台没办法接2.5寸的硬碟哦，那他应该是记错规格。他当初找了3、4台在那边比，可能比到有点错乱了。哦，毕竟这东西还是要拆起来才知道说它到底能不能做配置。奇怪，我看规格上面好像有呢。我反正拆起来就是没有啦。好啦，这不是重点，看一下。哦，它的 EC 是 BGA 的，以后维修都越来越麻烦。这个有可能是 RT362401，这可能是新的待机晶片，可能这是对，这是瑞昱的。然后这边看不太出来。哦，OK，好了，反正就是这样子啊。哦，内部的状况啊，我要加一下记忆体，记忆体忘记拿。我用的是联航的，这个捷运有代理哈，维修不用太担心。虽然说你会觉得它是新的品牌，不过我们用起来真的觉得它的规格还不错。这个是OK， 来装上去吧。哦，OK，这样我们记忆体互动就完成了哈。妹妹以后自己如果要换硬碟、换记忆体，就这样弄就可以了。好，OK。好啦，我们来看一下12代的 U 处理器表现如何吧。其实没有表现，我们只是看一下它的开机状况而已啊。哦，现在12代都是用 Win11了哈。哦，华硕 VivoBook 的桌面其实做的很缤纷，不错。它应该是它的局，可是我没有看到影，怪。没关系，这不是重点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规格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那它其实，那它应该只有4核心加4核心的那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我怎么看的资料是它是写那个8核加4核？难道它没有 HT 吗？这个我等一下去看一下资料。这个是 X1的那个内建显卡。好，来我来查一下好了。Intel 1235U 嘛，35U。是我记错吗？10效能核2，所以你去12，对呢它是2+8，2+8，这还蛮
它的效能核只有2颗，所以说2颗的咨询序是它的大核心是双核，然后小核心是8核，所以说只有效能核可以有 HT， 所以说总共是12核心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哦，那我之前看错了，看到哪里去了？哦，原来1235又是这样子的规划。哇，它最大的时脉可以到4.4。哦，效能核4.4啊，小核心可以到3.3。哦，然后12枚的快取，然后15瓦的定功的电源，也是省电型的。这个就要看它表现如何。这个12代，不好意思，这个 U 的配置是这样子。哦 ，OK。看一下哦，所以说它这样算起来，应该是只有2颗大的，然后有2颗虚拟的，然后剩下8颗都是那个效能核，那个小核心。哦 ，OK， 我看一下，原则上上网速度都不会太差，现在单核的处理速度应该都不会太差。我们会看一下，好，它的我觉得喇叭还不错，听起来感觉很好。OK， 那我们大致上我们就介绍到这边啊。对，我看一下，我这台有另外加一支记忆体系统，不 ，Win11还用的不是很习惯。哟，16G， 它原本的8G 再加一支8G哦，16G 就出现了。OK， 那我这一台就介绍到这里给大家了。哦，它的基础核心只有1.3而已，所以平常如果没有在用的话，应该是很省电啊。哦 ，OK， 好啦，那1502Z 我们就介绍到这里喽。哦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